的礼花升腾在黄浦江上空，各类建筑轮廓显现，沪江两岸形成熠熠生辉的长卷。我们热烈欢迎参加中国2010年上海世博会的所有来宾，我们敞开汇聚世界、共襄盛举的博大怀抱。从1851年世界博览会在伦敦诞生，到2010年世博会在中国上海举办，一切始于世博会的名言永久流传。我们把理解、沟通、欢聚、合作的认同书写在夜幕上。我们把城市让生活更美好的世博主题回应在天宇间。Thank you.
全球的聚光灯下，人类文明历史的新坐标镌刻在黄浦江畔。走过年华似水的159年，世博会留下的是人类生生不息的伟大梦想。在这个平台上，我们破解难题，我们憧憬未来，让可持续发展的脚步永恒延伸，让中国为世界做出更大的贡献。以下水面开幕的庆典形成立体的舞台，让我们狂欢。